吃中午饺子是吗？你要吃什么饺子？吃饺子。把那盘盘的放一边儿，哎，对。辣的，辣的，辣的，没有，没有虾，辣椒的，可以放辣椒，因为你想吃这个饺子，这里面有好多饺子，有三鲜的，羊肉的。我们又来下饭店来了。你要吃这个饺啊？这虾饺，你要吃吗？这个饺，爸告诉你哪个饺好吃，饺子。那不是咱那画儿、来一份羊肉，来一份椒，来一份。爸爸，不我们这晚上又出来吃饭了、点吧。哎呀，爸不想点那个，爸爸点饺子，不想吃那个。行了，就点这个饺子。你不点了吗？点一个，咱们点个牛肉饺子。这个挺长时间呢，也不出来饭店吃饭了啊，休息一天呢，就让媳妇在家休息休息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出来吃。今天我们就出来吃点饺子。这家选了半天也不知道选啥呀。我点。你点吧。完了，你再点个菜，然后咱们吃点米饭吧。要猪肉饺子。看，用啤酒的杯子装这个苹果汁儿啊。这大杯，这还不大呢，我以为是小杯呢。好，谢谢啊，那这个的。谢谢。爸爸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我的喝的，我喝的可乐。我喝开水。妈喝的开水。然后两个孩子喝的是冰果汁儿。你看看这个。我的是冰可乐，你是开水。看看入乡随俗嘛。我们来这儿了，其实这家饭店呢有一个特色呀，就是基本上都是这种外国人来吃啊，华人其实吃的很少，但是其实他们家的东西也是非常正宗的东北菜。爸爸，为什么有两个西瓜？看我们今天点的溜肉段，有两个西瓜，这是一个西瓜，拿下来吧给我。然后羊肉水饺，鸡肉虾仁水饺，小笼包，葱油鸡，还有一个这个米饭啊，然后点的这个饮料。这样吃，上菜了啊，东北名菜溜肉段，然后那个是水饺啊，吃吧，把这个放那边上开始，对，把这个放边上。好吃吗？可以啊，来，爸爸给你夹一个啊。吃吧，饺子。这个给你，这个好吃，爸给你拿个这个来，看这个肉肉。好，谢谢。看着吧，谢谢。葱油鸡。儿子都已经想吃饺子，想吃好几天了，正好。你过来要，你吃吧。你吃这个呢？这肉肉好吃吗，可儿？可儿，肉肉好吃吗？香吗？我也尝尝这个溜肉段啊，看着这溜肉段不错呀，亮晶晶的。味道真是不错啊。不错吗，儿子？好吃啊，吃吧。你今天是外国人好多呀，溜肉段也不错呀，好吃吧？东北名菜，我尝一个这个葱油鸡，看着也不错的。小笼包，这个谁家好吃？鸡肉的。超级好吃，你尝尝。
这孩子吃上一个，他就不尝另一个了。这会儿今天吃水饺吃上吃来劲了啊！这家水饺吃的杠杠的。哎，你也得赶紧吃啊！这小笼包是你要的啊，小笼包你要的啊，你得吃啊！爸爸给你夹一个啊，来。烫啊，烫，先不能吃啊，晾凉了再吃，听见吗？太烫了啊！我尝尝这个鸡肉的水饺，很少吃鸡肉水饺。不，太烫了。虾仁儿、鸡肉的。虾仁儿和鸡肉的。味道不错，很新鲜。就像中国的饺子，就是中国的饺子。好吃。哎呀，吃了一半了啊，看，就剩这些了。儿子已经吃完了，不吃了。还剩这些饺子，这些菜。看我老公吃的啊，吃了一碗米饭没够，这饺子接着吃，一盘菜吃完了，那个鸡也吃完了。你这又开始吃饺子，你慢慢吃，别吃太多了，会难受。吃七分饱。今天吃个八成饱吧。你吃这也吃八成饱。你看，妈也来了。哎呀，打掉。你晚上点。我老公太能吃了，天哪！现在这个青椒啊，红椒特别贵，这都是吃的，八九块钱一公斤，这玩意儿在超市买的，这都好东西呢，这个。真的，现在青椒很贵了。我知道，我美了，我知道。那个呀，你这饺子确定能吃完吗？吃不完就打包呗。要不然等会儿走时候再给你带一份，你要想吃。不是，我觉得我看你别怕你吃太多了，你刚吃那么多一碗饭，然后又吃点饺子，又吃点这儿，吃点那。不着急，我吃吃这边消化了。好，这边饺子。嗯，哎，吃饱喝足了啊！这家伙要了两盘饺子，然后之后又要了一个小笼包，然后呢又要了两个菜啊，一个溜肉段，一个这个凉拌那个鸡肉啊，然后我又自己吃了一碗大米饭，这家吃的挺饱。这孩子呀也挺爱吃这个馅儿的，带馅儿的东西，像我儿子呢就特别爱吃饺子。我姑娘主攻小笼包，现在吃完了，在旁边这有个小公园啊，这样溜达溜达，消消食。最近呢上班就特别的忙，因为这个圣诞节马上就到了，这个好不容易休息一天呢，就带着媳妇孩子呢出来溜达溜达玩一玩，然后就不让媳妇在家做饭了啊。我真的，我一想我媳妇在家已经做了这个一年多的饭呢，都没出来吃过饭呢，我都替我媳妇愁啊。所以说我媳妇也特别辛苦。这个正好呢现在这也开放了啊，这饭店都开放了，反正自己尽量的小心点呢，但是也呢也出来时不时让也出来吃一吃了啊。可是我在外边都能盖个房子，你看。是的，这边都是这种小公寓，因为这边以前住的这个离大学很近，这边住的全是留学生。对，看这边很小的一个小公园，完了这边都是那种小的那种公寓似的。行了，这期的视频呢就给大家拍到这儿了啊！我是木村奶爸，咱们明天见吧，拜拜。拜拜。